的咋的？醋都放点。对对对对对。别吃了，等等，看你看的啥样了。很美。看你妈直接找主桌了。你直接说预算嘛，要求啊。8000块钱找的绑匪。老板娘听了吗？他在放屁呢。你家8000买黄匪，不会是那种满圈的冰黄吧？是，今天都普通的黄匪，上面带抹黄色的。那你就让那个姐姐去直播间蹲呐，直播间里有啊，你让主播给她介绍就行了。哎，我跟她姐姐说了，那姐姐最喜欢你帮她找主播，她可喜欢你了，每条视频都给你点赞，希望她找一下嘛。真的？真的。那你要这么说的话，必须安排点赞啊！啊，对对对，凉皮凉皮凉皮。哇，这个颜色太清爽了，而且上面还带着一抹亮眼的一个冰黄，只可惜也太少了，一倒角一打磨就剩的不多了，这个镯子还是比较可惜的。再看一下其他的，这只黄匪还是不错的，颜色过渡的非常的自然，还有一点点半山半水的感觉，是一个小圈口的一个贵妃。姐姐圈口比较大，这个戴不了，要不然的话可以弹一弹。算了吧，再看下一个。哇，姐妹们发财了，满圈的金黄啊！哎呀，可惜它不是满圈色呀。这个镯子我跟你说，只适合这样看，不适合给它做成成品，因为一做成成品，它这个皮壳呀，这里比较薄，你看一打磨一倒角，它这个黄到时候就是不完整了。哎，我感觉今天就这只镯子了，机油黄，而且这个黄还是晕染下来的感觉，戴上手非常的漂亮，底色也清爽啊，整体肉质细，还带一点点的种水。多少钱？3000。多少？3000。我跟你说，我夸镯子的时候，你就应该把耳朵闭上。3000。有个实在价吧。晶体颗粒感稍稍粗那么一点点。哎呀，它这黄要是满圈的就好了。满圈就几百万了。便宜点吧，我穷我有理，咋的？就刚才你形容的价格呀，戴在你手上更漂亮。看多少钱？我不要，给姐姐找的，不能过万，过万谈不了。姐姐预算万内的。原来是我的价，你铁价我。我没试你价，我实实在在跟你说的，姐姐预算万内的。我跟你说3000，你还不信？啊，等等等等等，这个3000，我看这个行。啊，这个行，哎呀，不闹了吗？6800嘛，一万，8800，一步到位。我就跟你说句实在的，这可真是实在话啊。姐姐预算就8800，在家没有。确定8800？我确定。谢谢。爽快，就要这样的。回头转你啊，走起货去。既温暖人心又明亮的黄匪手镯，有种向阳而生的灿烂感，温润和煦。